喜欢纷飞翅膀软柔，夏天黏人弓之手，他这只还没轮暖就把成印象相思愁，这季情诗与手手红，面色里眉目如酒，白衣风雅温润眼眸，姑娘面容也清秀。吩咐啊，公子羽，我知道是你捣的鬼。啊！为父不一切都是按照夫人所说的做的吗？那为什么我现在还躺在这儿，你还躺在地上？你明明答应我要和离的，你说话不算数啊你！为夫的确答应了，没错。但夫人，不还得征求一下岳父岳母的意见吗？平西侯、夏渊都被你除掉了，公子羽啊，你果然好手段。若是你不能为我所用，那我就只好……子羽，大哥，这盘棋杀得如何呀？六弟来了。见过六皇子。一下早朝就窝在棋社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二位在商讨什么国家大事呢。六皇子见笑了，臣只不过是一时寄养，便来找太子殿下切磋切磋。若我也想找子羽兄切磋一下，是不是可以随时找你啊？子羽，随时恭候。那还望子羽兄手下留情啊，我可不想步了平西侯和夏渊的后尘呢。六皇子言重了，臣只不过是报复心比较强，谁让他二人曾经诋毁过我夫人。再说了，要不是六皇子殿下，我的夫人说不定已经是别人的新娘了。臣家中还有要事，便不与二位手谈了。过了今晚，我看你还笑不笑得出来。要不我们来一盘，大哥。就按照这个路线把我抓走，抓的时候记住了，小心一点，不要闹出动静来，走的时候弄出点动静就行了。30两一口价。早就给你们准备好了。告辞。晚上多备几个小菜，我要跟我的夫君大人小酌那么几杯。好嘞，夫人。老爷，
怎么样，被露馅吧？老爷放心，事情已经办妥，夫人让我们今夜绑架他出府。看来夫人还真是天真呢。你们准备准备，今天晚上我跟你们一起绑架夫人。是。夫君回来了。夫人为何如此开心？见到想见之人当然开心啊。夫君，今晚要不要喝两盅啊？今日恐怕不行，国师大人约了我手谈，要不明天吧。不是吧，这就是传说中的服从天将？这样啊，那太可惜了。那我现在去告诉国师大人，今晚在家陪夫人便是。哎，别，你要是有事你就去忙，不能因为我耽误正事。夫人的事便是正事。明天吧，明天再喝，我今天突然不想喝了。如霜，哎，夫人，老爷今晚要和国师商量正事，你让厨房准备的那些菜全部打包给老爷带去，去齐市吃。这，既然夫人都已经发话了，快去吧。是，去吧。那今晚为夫就不陪你吃饭了。正事重要。对了，你今天什么时候回来呀？约莫丑时左右。那么晚啊？夫人若是嫌晚，为夫早些回来便是。我是觉得夜里凉，要不然你就直接住齐氏得了。全听夫人的。少主，今晚去公子羽府上把羽心欢给我绑了。少主是想，这公子羽既然这么宠溺羽心欢，等着丫头到我们手里，我看他听不听我的。属下今夜就去。这公子羽生性狡诈，千万不要露出马脚来，否则父皇知晓此事，我也不好解释。是。上路。